这是我们家的吸尘器，挂上去以后，它充电就充不了，就一直在跳。大家看一下，对，这个电池就充不了电，这个电池指示灯就是闪红灯。这个是我家买的大名鼎鼎的吸尘器，戴森的，大家都知道啊。但是呢，我对这个品牌呢，之前也是种草了，然后今年就把它买了。那是2月2号买的，过年的时候买的。但是呢，今年17月31号，这个戴森的产品呢就没法用了，充不到电。你可以看一下，这个灯呢，按一下以后，它就会在跳闪红灯，这个电池的指示灯是变红色灯在不停的跳了，而且是没有电的，插在充电板上面也是充不了电。后来我就去问了天猫的客服。天猫的客服跟我说，就说你那个吸尘器的电池坏了，是电池问题，要去换电池，要1200一个。我说1200太贵了吧，太离谱了吧，这么贵！我的吸尘器2000到3000块钱，你换一个1200就差不多一半的钱换去了，我觉得太贵了。他说也可以修的话，你只要550块钱。我说，我就想啊，这个电池坏了还可以修，那是怎么个修法呢？那修了后能用多久呢？我就问他，你那个电池坏了不换电池，只是维修的话，那就是修好以后那个还能用多久？他说不保证。那我心里就有点没谱了。我花了个550块钱修了回来，还不用1个月又坏了，那怎么办？那我白打，那个钱不是打水漂了？好吧，后来我就自己去网上查这个电池到底是什么原因。网上查了，很多人都有投诉这个电池的问题，就是电池不够用，或者说电池很贵。但是我普遍发现他们的电池基本上都是用了1到2年以后才出现问题的，没有像我这么快，半年这个电池就不能用了。我觉得这个是让我想不明白的这件事情。而且他们的售后呢，淘宝、天猫里面的售后呢也是回复的很慢，因为你都卖了嘛，他如果找他麻烦，他肯定不会那么勤快给你回应的了。问一句话，半天回你一句话，然后呢要死不活的样子，没办法。这样的话，我就对这个戴森的印象真的就是大打折扣了。再说你的产品是质保1年，但当时我没有仔细看，他们说的是，电池波包含在里面，这是我自己没留意的一个坑，所以那个电池呢，他说不在保修之内。但是我看到别人网上说，有些人买的吸尘器1年的保修，但是他们的1年内，就是说不到1年内，他们也是电池问题，他也给他换了个新电池。但为什么我这个家就不能换呢？我这家也是天猫里面的一个海购。就是海外代购的一个家电来的，上面写的是保修1年，但是它下面又单独写出了电池这个事情，所以呢，我觉得大家买东西要慎重。我想这个戴森电池，我在网上看了别人所有用过的一些帖子都说了，一般都用2年以上，有的用了5年才坏。所以这个电池对于这家卖这个产品呢，我觉得它的质量是有问题的，绝对是有问题的，不可能半年。我说实在，我半年呢，我不是每天都吸尘的，而且他呢，而且他说了一点，就是说这个东西不可以长时间挂在那个充电座上面。但是我不知道放哪里去了。他说要单开电源，我想他也是没有这样设计的吧？他如果是要挂上那个插电座上面要带电源的话，他就不应该要这样设计，因为对电池会有影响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说这个理由的话，我觉得应该不是一个很牵强的一个理由来的。OK。所以呢，我觉得今天主要说的这一点就是告诉大家，戴森的电器可能质量可能是可以的，但是我碰到一家不是那么让我踩了个坑吧，碰到一家不是很负责任的一个商家，而且他卖的货了质量是有问题的，而且有质量问题出来以后，他不会给你解决问题的，他会让你他会套你更多的钱，让你去用这个产品。我想戴森应该要在这方面去了解一下。我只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个自媒体的人，
但是我碰到这个问题，我一定会出声。这样的话，给大家可能会提个醒吧，好吧 ？OK， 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我们下次买了电池后了，我装上去以后再试用一段时间，再给大家分享这个副厂电池到底怎么样。OK， 好了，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